迈入第十一个年头，新加坡华语电影节今晚开幕。今年共有55部中港台和本地的电影参展，是近年来规模最大的新加坡华语电影节。电影节首次以本地电影七天开幕，并以本地演员李明顺主演的《做工的人》电影版作为闭幕片。此外，这次电影节也通过文学短片及人生的过程单元推广华文华语。马上随俊威一起去了解。你看起来比我老很多哎。老，你做鬼呀、啊，比我长哎。七天这部电影呢，它其实讲的是一个关于家庭的故事，然后是一个女的，就是灵魂，她在这个世间游荡了20多年。明年爸的生日就是我的忌日。终于有一个机会进入到她弟弟的身体里面，然后踏上了一场七天的一个人生之旅。这部本地电影的导演吴可嘉来自中国，因疫情滞留新加坡，最后完成了处女作《七天》。我觉得《七天》创作有一点跟普通的剧本不太一样，就是我在剧本创作的时间我就已经在看景了，这跟传统的创作过程可能有少少差异吧。因为我真的很想把一些新加坡比较特殊的景色能够展示出来，能够让不只是新加坡的观众看到，也可以让其他国家的观众看到。对于新加坡这么小一个地方来说，你的作品要不然就朝这边 festival 走，要不然就是去到很 commercialized。 我觉得我的作品是 kind of in between， 在这个中间，所以也是我们对于这个市场的一个探索和尝试。电影通过国人熟悉的地方、熟悉的情景，带出了温馨感人的家庭元素，也让男主角孙正挑战连连。姐姐附身在弟弟上面，大部分的电影我其实是一个男生，但是里面住了一个女鬼。她附身在弟弟身上之后，很多事情她是第一次尝试。我记得第一次品尝啤酒，第一次吃到好吃的美食。哇，这真好！因为毕竟做鬼做了20年，这些都是挺搞笑的。她还有一场戏是，她突然间泻肚子，因为吃撑了，她就跑进女厕。然后在里面看到一些安迪，那些安迪就骂他，然后他就跑出来，跑进了男厕，然后又看到他不想看到的东西，然后就跑出来。这些都是剧本赋予这个角色，我觉得很有趣而且好玩的一些小桥段。走出疫情，恢复常态，由新月社科大学及新加坡电影协会联合主办的新加坡华语电影节，今年不安排线上放映，所有作品将透过影院放映。今年在办这个电影节的时候，相较于在过去2-3年，影片的数量跟质量，就是跟相比较于疫情期间的那几年，就是提升了很多。我怎么想要你正常的反应这样困难呢？今年很大一个重点就是说，它最关于疫情的东西讲的少了，探讨的更多的内容也更多元一点。有很大一个部分其实都跟亲情有关，都跟家人有关，都跟家庭有关。比方说以《灯火阑珊》来讲，他讲的就是一个丧夫的一个妻子要为他的丈夫完成一个心愿。我一定要帮他完成这个遗愿。这样的一个东西其实在我们华人讲究亲情、讲究人伦的文化氛围里面，我觉得是华语电影很自然而然就会透露出这样的讯息出来。今年共有55部中港台和新加坡的电影参展，当中也包括4部由推广华语学习委员会挑选的本地短片，希望通过文学短片及人生的过程单元，让学生产生对学习华语的兴趣。如果你长辈的作品已经不够好，不能看的时候，你要怎么跟他讲？这就是问题啊。我们有请一些专家来帮我们甄选其中的内容，其中的一个原则其实是确保有不同的题材，然后让学生尽可能接触到生活中不同的故事。39度还要观察，为什么不要叫救护车？你先让我想一想好不好？还是要想什么？我现实的，有浪漫的，比如讲，请问你要去哪里？其实跟德士司机有关的一个故事。哎，你不要睡着啊！你住哪一个 block？ 这次完了。还有黑色幽默的《第四个男人》，其实这是一个杀猪的男人去相亲的一个故事。当然，这个跟学生比较远，但
学生会感到好奇。很多女生听说我是杀猪的都会很害怕。从更广的意义上来讲，推广华语或者说让其他地区知道，哎，新加坡华语电影或者新加坡电影原来是这样的，我觉得是一个积极的意义。一起加油。由本地演员李明顺主演，曾夺台湾金钟奖四大奖项的《做工的人》，这回以电影版本参展，并被选为闭幕片。策展人希望透过电影节期间举办的论坛，让观众在观赏电影之余，更了解导演创作的想法。或许在电影业发展不景气的当下，更彰显主办电影节的意义。电影节就是希望大家能够回到电影院来，喜欢电影的人就可以一起来共同的去感受一个故事，感受一种感情。其实你如果到电影院去看电影的话，它就不是一个故事，它更多的是那个故事里面所透露出来的氛围，那种情绪是必须要在黑暗中，在那个密闭的空间里面跟大家一起去感受。今天的《时尚纽约》就播到这儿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再会。再会。